阿富汗变天，美国重新部署部队。有分析指出，中共若要取代美国做阿富汗城管，恐将面临更多风险。中共打算在香港实施反卫国制裁法，专家警告，多数外资银行会撤出香港。中国大批留学生将前往美国开学，一张机票价格甚至涨到人民币10万元。九月，台湾中小学将如期开学，教育部要求教职员疫苗接种，否则每7天快筛一次。更详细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